10月21日，36岁的星二代于月季刚产下二胎儿子一周后被查出直肠癌复发，检查报告显示淋巴已经扩散到了肺部和肝脏，需要做人工血管化疗及开刀手术。于月季的父亲于天表示，与李亚平抱头痛哭，为女儿和刚刚出生的外孙心疼。现年71岁的台湾资深艺人于天称得上是台湾娱乐圈的常青树。于天有3个子女，其中36岁的二女儿于月季亦曾是台湾圈内的艺人，可惜她就不如父亲那么好运气，在圈内发展相较平平之后转行，且命运也是非常的坎坷。她的人生就像是经历了过山车一般的高低起伏。2014年，年仅31岁的她被查出患上直肠癌，还是第3期。在这个年龄段是非常罕见的，经过了开刀12次的化疗之后，于月季的癌症算是被治愈了。之后的于月季以为苦尽甘来，事实上2014年康复后，于月季的日子也过得越来越幸福。2017年4月公开了交往半年的男友，同年还注册登记，并在2017年底生下了女儿，一家人生活的其乐融融。2019年1月，于月季和丈夫在台北远山大饭店补办婚礼，请来了圈内外多达千人的达官贵人出席，毫不风光。于月季此前经历12次化疗之后，终于抗癌成功，检查后决定怀孕，并生下了大女儿乐乐。因为曾因患癌化疗，于月季过2年将很难怀孕。婚宴3个月之后，于月季又高调宣布自己怀二胎的消息，说起来也不容易。因为于月季曾经患有癌症且卵巢不正常，曾被医生诊断怀孕几率是1%，在这样的情况下都能怀上二胎，这还不是奇迹吗？所以很多人都认为于月季真的是劫后余生，好运当头，喜事一件接着一件。不过人生就是高低起伏，未来谁不知道会发生什么。于月季的人生转折点在生完二胎儿子之后就再次出现了。于月季10月14日生下了儿子，虽然母子平安，但是儿子心脏有问题需要手术，在怀孕期间就已经被检查出来孩子心脏不好，当时医生还表示孩子出生3个月后可能就要动手术。在顺产之后，医生确诊孩子心室中隔受阻，必须要做一次心脏手术。就在一家人还在为孩子的手术担心的时候，于月季癌症复发的消息也接踵而来，对他们一家来说是真的是厄运连连了。各位艺人于天和李亚平的二女儿于月季也曾演唱过《潇洒走一回》《酒干倘卖无》等歌曲，也是一位星二代，但她的人生不仅经历了男友劈腿，还走上了抗癌的道路，如今孩子也要经受痛苦。于天含泪表示，因为女儿怀孕时还要照顾孩子，没有时间去医院做检查。在于月季怀二胎的时候，她的癌症就已经复发了。怀孕期间她曾经有过不明原因出血的经历，当时还去挂急诊，还以为是怀孕导致出现的问题，并没有太重视，一直到生完二胎之后做检查才发现癌细胞扩散了，如今已经被确诊癌症复发，且还已经从淋巴扩散到了肺部和肝脏，继续坐月子的可能性不大了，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化疗与手术。虽然医生表示仍有机会治愈，但这个机会有多大，谁又敢保证呢？何况还是复发类型的病症。李亚平也痛哭表示很难过，不知道要说什么。于月季当初在公开怀二胎之后，有在媒体问到是否有意追生三胎的时候，她的丈夫还很机智的回应想追三胎。其实以于月季的身体来说不太适合怀孕，但她也熬出了二胎，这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而如今看来，不要说生三胎了，还能够照顾好二胎，照顾好自己都不错了。孩子一出生就要做心脏手术，母亲才生完又被确诊癌症复发，这么多的不幸都在同时发生在了于月季的身上，也只能希望她能够坚强到底，渡过难关。好在他们一家人也颇为乐观，很乐观地面对这一件件不幸的事情，家里人都希望于月季能够撑下去好起来，全家都会陪他坚强的他一起渡过难关。网友也纷纷留言，真的很可怜，母亲和孩子都遭罪何苦呢，希望能够好起来。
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小师姐会第一时间为你呈现哦。